人生就像一杯浓浓的茶，需要你细细去品味。一个心字概括了它的全部，不同的时候能品出不同的味道，唯有这样才能算得上一杯好茶，是一个完美的人生。无关对错，很多时候我们在做很多事情，其实自己也不清楚自己在做什么，只是自己觉得忙起来就不会那么乱，就不会那么心浮气躁了。在这个迷茫而又无奈更是尴尬的年纪里，只有忙起来可能更充实一些，更能让自己找到方向。青春里或许我们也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也不知道是对还是错，但还好，时间会给我们答案，想到什么就行动吧，不怕对错，只怕没有时间挥霍。如果有来生，要化成一阵风，一瞬间都能成为永恒，寂寞了，就独自上路，把淡淡的思念通通带走。如果有来生，要做一只小鸟，飞越永恒，没有迷途的苦恼。东方有火红的希望，南方有温暖的巢床，向西逐退残阳，向北唤醒芬芳。如果有来生，如果有来生。